听到声音的打一个7。今天倒蛮聪明嘛，小朋友们没有人打3啊，到各自的班级去呼喊一下，好吗？今天是端午节前最后一堂，这个船长的这个叫我应该叫这个叫什么？船长的什么？人家都有个名字，船长的饭局，我们也没吃饭。船长的瞎扯淡。船长的直播有点太俗气了吧？有没有什么好听一点的名字？呼喊女朋友赶来啊？女朋友来干什么？女朋友还是不要叫过来了，对吧？到时候我阿凡里面讲一些不太好的事情，被他刮3了啊！船长的下酒菜不太好听，小课堂，小课堂可以，船长小课堂，好，欢迎大家来到船长小课堂。58班群受限了吗？你真的是这个超级大恐龙的反射弧啊！这个都已经是多少天前的事情了，对吧？就不是58班的司董会是收费的，好吗？那个东西贵了啊。这个不是58班的同学知道58班被封的打一个6，不是58班的都知道58班被封的打一个6。你是58班的，已经过去了不知道多少天了，你说啊58班被封了，你说你这个东西怎么弄股票，怎么炒股票，怎么炒得好，对吧？啊，我股票跌停了，你这个已经是1个礼拜前的事情了吗？好吗，朋友，我要叫你大兄弟大哥大兄弟嘞。好吧，你这个反应太慢了，找助理啊，助理会把你拉到新的58班的，好吗？好，欢迎收听来到船长的小课堂。先跟大家汇报一下啊，今天我打了几个板，知道我今天哪几个板呢？打一个6，不知道的打一个3，我就跟你们一个汇报。首先昨天我打了一个板，直播的人应该知道了，叫闽发铝业。有一个同学正好他也打了这个东西，然后他说这个名字不太好听，我当场就驳斥他，我说不要哈刚不刚，这名字挺好听的呀，虽然有只铝业，对吧？有只发铝，但是对吧？颠倒过来就可以听嘛，颠倒过来叫铝发，对吧？就是上海话什么意思知道吧？就是散弹枪乱开，杀死老师傅。你会今朝就铝发了，直接起来，请所有人给我把你的双手举在空中，我要开始装逼了，鼓掌，对吧？这个东西我今天开盘也没卖它，格局涨停啊，这个格局应该比较轻松的吧，应该没有什么太大问题啊，这个不需要一开盘卖。这有的人说那什么时候一开盘卖，什么时候不一开盘卖，你自己看感觉吧啊，这个东西就没有办法去更多的说，好吧？你也可以说运气好吧，反正就是封住了，好吧？这个是一个。然后呢，我还打了哪几个呢？给大家看一看啊。我还拥有智纯科技，智纯科技今天打的，虽然这里没有板啊，但是也算有点像回风，对吧？回风住了，回风的时候打的，然后五矿稀土也是一样的，我没有在这里打，我在这里打的，然后还有一个股票也是这样，也在这里打的，没有买到，叫兆威科技兆威电机，兆威机电啊，这个，我在这个地方排的，就是它封住以后我排的没买到，这个手速慢了这个，是不是买的每一个都是这样封住的呢？当然肯定不可能的啊！谁跟你说每一个股票买了都是发财，都是封住，第二天就高开就是挣钱，那个人一定是个骗子，对吧？他有可能1天2天这个运气很好，但长此以往是很难的。就是
炒股票如果有一本圣经，就有一个圣经，它意味着什么？圣经是什么？圣经啊，或者说有一个公式啊，有一个秘籍，对吧？就说明这个人如果这个人有这个秘籍，他将赢走市场上所有的钱。这个市场就是为他而开，这是绝对不被允许的，不被上面那个隐藏的手允许的。秘籍在股市里面是不允许存在的存在。所谓的秘籍就是这个市场最大的毒药。如果有一种方法，有一种公式，有一种秘籍可以长久保持一定的赢钱，这个秘籍一定会被人抹去，拥有这个秘籍的人也会被抹去。听懂打3，它一定会变成非法的交易，会把你抓起来，会说你操纵市场或者等等，总给你扣个帽子的。所以它不允许在这个市场里存在。所以如果它存在了，这个市场就会因它而消失，它将赢取所有人的钱。所以所谓的秘籍它都是有时效性的，包括打板的，包括什么，它都是有一段时间好，一段时间不好。今天打板其实是比较难的，为什么呢？因为今天688很好。688是什么？就科创板，科创50吧，或者科创 ETF 啊，看到没有？科创50最近3天连续上涨，上涨不是关键，什么是关键啊？是它放量的方式是关键。科创688，对吧？你看688最近打头的很活跃，谣言不是谣言啊，就是上涨的传言是它有50万的这个门槛要打开，就是给散户放开，散户放开还得了，机构一片欢呼，哇，傻子来了，赚傻子的钱。散户在机构眼里就是傻子，傻子用不死不光，太多了，所以就不断的有骗子出现坑钱嘛。你看他放了明显的量，你看这根量是之前量的3倍啊，而昨天前天的量2倍。这个放量是放的谁的？放的首板票，就是688把首板的份额抢掉了，听懂打3。而且很重要，因为大家都是投机嘛，对吧？而且它可以涨 20%。更重要的一点是什么，你知道吗？是我们在看涨速的时候和涨幅的时候充斥着688，就是我这个就是你很难挑到不是688的票。你看这里一排，你仔细看，688、688、300、300也是20的不算的，688、688、688、300、300、300、300、688、688、688、688、300、688、688、300、300、688，哇靠，没办法选择啊，就是它涨幅一拉全是。那我们看 10% 里面的也是一样的，里面有大量的688的、300的，就是涨速也是混在一起，你就挑花了眼，你就很难看到那个啊，也很难看到那个。就是大凯说右上角可以关掉，我是不关的。为什么？因为我要纵观全局，我要知道资金去在哪里，剃掉了我就跟韭菜无疑。听懂打3。作为一个运筹帷幄的将军，我要把688给剃掉吗？不可能，我要知道资金往哪里走，明白吗？所以首板很难打，今天开板的概率是很高的，其实。所以你发现没有，我打的都是什么板？2个字，回风板。从稳定性上来讲，回风一定比就是直接上去要好，认可的打3。能听得懂我意思吗？回风板，因为我发现了这个问题，所以我就打回风板，就是它一定是打开了再封住我去打它，不打开我不打，就是安全一点。在没有688的情况下我就直接上。我打了一个不是回风的，直接被按在地上摩擦，叫深良控股。那其实也有一点点像回风，你看它上去了，只是它这个回风就很快的，你知道吗？我已经是考虑回风的因素在这里打了，结果你看直接看我今天有测过2-3笔单子，就是
它封住了以后马上撤单，我马上撤掉，撤得很快，没有成交，后面都是摩擦，就摩擦个3个点，摩擦3个点它就明天低开2个点，这种票就很容易，今天摩擦3个点，明天低开2个点，你怎么办？你还是要割，对吧？后面反包不反包你不知道，也有可能下，所以首板这个时候就要打回风。那如果我把688给剔除掉，我不看，我今天就有可能要吃边。所以做股票要全面，听懂打6。你是将军，你不是小兵。小兵可以只看眼前，你对面冲过来的那个敌人，你到底怎么干掉他？但是将军一定要看全局，特别是军师，怎么样迂回，怎么样包抄，怎么样先派步兵、骑兵、弓箭手，怎么样这个围追堵截或者伏兵设置，它一定是有套路的。你所有的每一笔资金，它都是有套路的打法的。所以我前面说了，在这个股市里没有秘籍，也没有常胜将军。如果有，你一定会被抓起来，你一定会被消灭掉，这是逻辑，好吗？至于看中的都排不到，这位朋友，请你从头再开始看，从头再开始听直播，好吗？这里就不给你一一解释了，我就告诉你一定排得到，好吗？当然不可能每个都排到，我前面也说了，有2个回风的我没排到，但是我想买个3个还是问题不大，懂吗？好，然后呢，我们也看到在这些标的里面，你看我之前跟大家说的妖股一定要给尊重，东方通信，我在这一天说的5月26号说的9块1毛1，拿到现在多少钱自己看一看，妖股给尊重，对吧？曾经的王者，那特力 A 就不讲了，对吧？第一根首板进1 2 3 4 5 6 6，我当时就直接告诉你们了，特力 A 跟宝塔实业很有可能，当时还有一个钱江水利，钱江水利先掉队了，这3个很有可能要替代中通客车成为大太子，或者说登基的。有印象的打6，你当中每一天都是给你机会啊，都是色色一，好不好？但今天进宝塔，这个东西我不做评判，不管你哪一天进，你记住卖点和止损位就行了，然后你要坚决能执行，否则一旦跌下来，你就是乱臣贼子，你就是叛乱，满门抄斩，要株连9族的，跑得不快，呵呵，你自己知道苦头是怎么样的啊，凌迟处死啊，一定要跑得快，好吧？然后呢，超讯、通讯，我说投机当投资做，我今天在9个点的时候卖掉了一些，因为那个时候手上打首板，因为那个时候我要去打那个回风的板嘛，我没有什么钱了，这个全部打出去了嘛，就是我打投机的那部分的资金打出去了，我就要把它给卖，很不舍得，对吧？2支票，超讯跟那个叫什么农发因为今天是跌的，那我就不卖它。超讯今天是涨的，那我就先卖掉它一点。我就问你们3-1吧，双叉十字斩首板9块钱，它在16块，明天再一涨翻倍了。我是不是在微博里第一时间把超讯和农发的逻辑和我买的截图发到微博了？有看到的打3。有几个大 V 敢把自己的持仓发出去的？而且事后证明他妈的就是 YYDS 的，对吧？我还把学生，那老师厉害不稀奇 ，OK， 对吧？有可能学生不行，学生沙子又要拿出来讲了，是吧？水泥沙子，宝塔实业人家已经赚了多少钱了？我看看啊。当然他今天卖掉一点了，剩下来的他就不准备卖了。他今天卖掉一点，我看一下啊。沙子你自己说吧。宝塔你赚了多少啦？还有特力 A 你赚了多少啦？沙子在不在？快点！慢的话就把你学习委员的这个标志插下来，换人啊！沙子在吧？还是他今天就没在？估计他今天没在，那我只能到群里面去翻聊天了啊。谁想当学习委员呢？
当学习委员的换人，我把他从群里面踢掉，换你进来，让你享受下一个宝塔实验，对吧？就是老师要有信心，不断的培育出各种各样的学生，那才是牛逼的老师嘛。我看一下他那个图啊，好来了，宝塔实业他赚了2616，特立 A 赚了57%，然后他今天打了其他的几个板，他打了海螺新材、西部证券、盛良控股，他也打了，盛良控股也是亏了3.3，西医股份，西医股份这个不讲了，西医股份就妖股嘛，对吧？他有一个很凶猛，他有那个叫什么东方通信，今天全部卖掉了，他的那个卖点应该是在就不赚不亏的时候卖掉了，然后不上去了，心态崩掉了啊。然后它破板的就是那个西部证券嘛，西部证券有涨停过吗？那它就是没有打涨停，就随便搞了一下吧，就是应该是其他券商拉升的时候，他就随便搞一个嘛，这个是亏1.3个点。然后海螺新材嘛是早上就直接打的，盛良我们前面说过了啊。他还打了一个这个高铁电器688啊，688的他要玩一玩，688这个亏了蛮多的，也是3个多点啊，也是3个多点688。那么688就不谈了，688就是我们看一下啊，怎么回事？那所有的人都是被他吸引的目光，莱特光电5个交易日从14块钱干到31，因为它能涨20，所以翻倍很快。然后其他的也都是你看底部这个因为跌的也挺多了嘛，就是反弹嘛，超跌反弹，资金都在今天被吸引过去了，好吧，大概就是这么一个情况。沙子在群里回我了，他说他在做表格，马上来。你看人家还认真的做表格，你有没有给你自己的买卖股票做过表格呢？对吧？好，我们继续接下去讲啊，这个今天的投机票呢，就是从结论啊，就是我认为啊，从首板，我只说我的观点啊，不一定对啊，首板的资金有部分去到了688。已经去到2-3天了，因为3天的这个量能释放你看得出来的，所以就难做，基本上破板概率很高。而且除了盛良控股，我们看一下啊，这个下面个9点几啊、8点几啊，很多都是这个曾经有过涨停的这个概率，然后下来的。回补这一块也吸收了不少的资金，回补嘛就是在汽车里面，比如说小康股份知道的打一个3，小康股份我昨天聊过了，对吧？然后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点就是它的确是有基本面支撑的。小康股份的这一次的这个数据非常非常好，它的这个5月份的交付量是10452辆，同比增长212，环比还有22，是所有汽车数据里面相对来说最好的，而且步入了1万辆的大关，股价所以从32反弹到57，今天是到了这个63，翻倍了，就第一目标完成翻倍，而未来同比才涨5%，仅次于它的理想才也很厉害了1166，但是比它还少一点，所以包括厨电的销售数据也非常好，就这些东西它有数据支撑，那么有数据支撑，私募啊、游资啊，他敢于买。而且再加上我跟你们说过了，在这个股票里面的这个叫什么韭菜特别特别多，清一色的富二代，我在这里说到富二代，我今天还在群里面跟一个朋友在吐槽，我以前这个买熊的时候啊，加了一个上海熊的什么群，认识了一个叫蹦蹦的人，就富二代有些真的是很精的，就是我们在做股票的时候啊，我一直讲人品很重要。这个人什么情况呢？就是我跟他从来没有见过面啊，但是我不是跟你们说过吗？
玩这个的基本上都还是以年轻人、富二代为主，有的呢就是做这个倒爷，就是上海话讲网妞，有的呢自己喜欢，然后呢买了多了嘛也可以拿出来卖，是这么一个情况。其中还有一个富二代，后来这个我跟他见过面，他还买房子买到了这个我楼上，他觉得哇这地方蛮好的，对吧？我也跟你们分享过嘛，就是见过面的我还能够大概了解他的这个人的品行，那个人没见过。跟他聊的时候呢，他给我看了他的照片，然后就聊的时候还都蛮投机的。后来呢，北京的有个画廊，有个人呢给了我看了一幅画。为什么我会突然间今天想到呢？因为我昨天收了一幅画，就是我在文章里面啊给大家这个图看到没有？一辆卡车，就是这幅画。那么这幅画呢，我买下来以后呢，因为它是一个全红的背景的一个维纳斯，我觉得比较适合我做股票的。很大一幅啊，1.3米乘1.3米，非常漂亮。我突然想到了，我在2年前我也看中这个作家的这个画，然后呢，那个画廊的人呢就说要以那个画廊他没有这个画，香港和法国有，那个时候很便宜，5-6万块钱一幅，1米乘1米的。他说他帮我去买，当中收10%的运输费，然后再收10%的这个服务费，其实这个是很合理的，6万块钱收20%，也就1万多嘛，对吧？然后呢，我就在那个上海群里面分享了，这个人就私信我跟我讲了，他说他可以去联系，没有必要付这个服务费，让我把这个 list 的清单给他，我就给他了，就没有我他根本不知道这个画家是谁。然后这个画家叫天野健啊，现在比以前要有名一些。然后呢，他拿这个 list， 他说你放心，我帮你去找。1年以后，半年以后，我突然看到他朋友圈发了2幅画，说新入2幅画，谁要买？就是我当时看中的这个天野健的，发给他 list 单子里面的清单里面的画，我就直接去质问他了。我说什么情况？你自己买下来不跟我讲？他完全没有任何愧疚感，就是我要买画，他答应我帮我去买，结果他妈的他自己买下来了，就因为涨价了1点钱。就在这个我的人生观世界观我是不接受的。就是我如果比如我举个例子啊，拉比克他看中一个画家，然后我有这方面的关系，或者他也没有关系，他就是网上去找嘛，因为英文比较好，他就跟人家聊，然后我跟拉比克说我帮你去买，我一人买1幅，到时候买到了我也不赚你钱，原价就给你。然后这幅画比如说从6万涨到100万吧，涨到100万，我也不会不给他的，而且买了2幅嘛，对吧？你说涨到5000万1个亿，有可能我心动一下，跟他谈一把，那涨了这么多，你是不是怎么样分一点？我怎么样？100万里面我是考虑都不考虑的，我觉得诚信更重要。所以一个人的三观怎么样就好。后来我就把他臭骂一顿，他觉得他没有错，他觉得就是我们也没有签合同，口头上的答应怎么样呢？对吧？我真金白银的这个画又没写你的名字，我想买就买了，怎么样呢？我当时真的想他妈去抽他。后来嘛，他说下次再帮我去搞一幅，他说这个人画的画很多的，下次再帮你搞一幅怎么样。他当时那幅画4万块，那个时候还能打9折，4万块钱买下来，他28万，就是在今年吧，还是去年年底啊，28万送拍卖行卖掉，20万。当然因为他也是富二代，英国留学回来的，对吧？也不是说没见过钱。直接我今天后来跟拉比克聊这个事，因为他是拉比克的高中同学，拉比克跟我说他以前就是刁民，就是这样的，我直接把他拉黑了，就是他说他一直这样的，就是为了一点蝇头小利啊，就是没有任何诚信的。所以我告诉大家，做股票不要和这样的人接触，会没你的。我拉黑他之前看了一下他朋友圈，全部是说哎呀股票亏得要死啊，怎么样啊，活该。我就是股票里赚这种人的钱。听懂打3。就是你不要为了一点利益，我要告诉各位的，你在我这里除了学股票一些技术以外，我希望你的人生观价值观和我类似。要么你不要答应别人，你答应别人的事情你他妈就要做到，哪怕你亏钱了你也要做到，你也要交货，理解吗？这个跟钱没有关系。是我如果
就是我买画也有跟别人合作的，我跟别人合作过一幅30万的画，一人15万，他是我的好兄弟，他说他也喜欢，我说 OK， 那一人出一半钱，我给你挂，到时候如果送拍卖行涨价了，对吧？也 OK 的。这幅画现在值200万，一幅小小的画，在我买下来的时候，它已经涨到75万，但我钱都不收他的，但是只要答应，我就一定会做到。听懂吗？听懂打3，不认可我这个观点的，出门现在就可以左转了。我跟你不是一类人，好吧？我们一定要讲信用啊，钱可以赚，钱赚不完的，好不好？而且我说难听一点，这种人我是不认识，认识这种人是在社会上混，要不你该吃伤我。上海话讲，就是普通话就是讲要被人家外面揍的啊，要父母不教你，社会教你。后来拉比克跟我讲，高中同学嘛，说他爸出家了，我说那有道理，父亲出家了嘛，有可能赚钱赚的比较多，这个良心不安了，有一些原因出家了，那没人教他，那就是变成这样了，好吧？所以正常的家庭哪个人会去出家了？爸爸去出家了啊？有看到过不啦？那肯定是做了亏心事，他妈的去出家了吧？所以，对吧？没办法，把自己小孩送出国的，一定要等他确立了正确的3观，再把他送出去，不要再让他在外面搞得来就是乌烟瘴气的啊。好了，这个就岔开话题讲了，这样讲这个人品的问题了，岔开话题，差的比较远。还有对，我们既然讲这个，就还有情商问题。我买了这幅画，我除了微博发以外，我朋友圈也发了。这幅画我买的原因是，首先我喜欢这个人，对吧？然后它的这个底部红色很漂亮，对吧？本来是年前就要收到的，后来因为疫情，这个晚收到。有一个学员，很早很早以前我是加学员的，这个人他在下面留了一句话，你们知道他留什么吗？但我没有回怼他，也没有干嘛，他只是把这个阿姨的这个留言给删掉了。啊，你知道他说什么吗？你知道他说什么？不要岔开话题了。你知道他说什么？他说这个人看样子是个韭菜吧，应该亏了很多。我因为已经删掉了，大概就这个意思。因为这个蒙娜丽莎回眸是没有笑，对吧？他的意思就是这个人的脸很苦菜花，韭菜。你说这个是戳我眉头吗？对吧？我买了一个我觉得很喜庆的画，他跟我来句，这个人是韭菜，被割了韭菜了，很这个看上去不是很开心的样子嘛。这就是情商，对吧？我不知道是开玩笑还是什么，这是情商，懂吗？听懂打3。特别是你不熟的人，你跟这个人面都没见过，不要去随意开这样的玩笑。人家发了一个东西觉得很喜庆，你非要来一句这个人是韭菜，你这个是想表达什么？你是想要人家直接给你拉黑？不，我说了，我不管他是不是开玩笑，我已经说了，有些玩笑是不要乱开，明白吗？对吧？就人家买个东西抛在这个朋友圈里，总是希望人家点赞开心的，对吧？你像比如说发个小孩今天穿得很喜庆，然后你回答他，这个你家小孩怎么愁眉苦脸的？是做错事情了吗？你这个东西就很麻烦，你不会说话你就很麻烦啊。好了，继续往下去讲啊。这个小康汽车啊，这个今天呢又整体的这个都是围绕汽车来的啊。如果你说一定要主线的话，荣百科技啊这种也是这个跟锂电池、汽车相关的东西，包括我们曾经说过的那个票，那个北汽蓝谷，对吧？这个你看超跌19块钱，那曾经它也有过一段美好的时候，对吧？我们看到它也从8块钱干到19块钱，这里连续吃4个涨停。我这个时候买了4个涨停，后来这里收银就卖掉，对吧？有印象吧？对吧？这个以前双叉什么的还画过图来。
都出现了很明显的反弹啊，这个都跟汽车主线有关。所以先这个摸着石头过河，汽车相关的还能做到什么时候结束呢？走一步看一步再说啊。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指数的问题啊，上证指数，那我们接着昨天的讲啊，一步一步来。昨天我跟大家说的就是现在要收掉这个恶魔4月20号的恶魔偏降，恶魔偏降的最高点在3191，哎，今天站上了，今天3197，站上了6个点啊。然后关键我让大家看的是30分钟 K 线，昨天听直播了没有忘记的打一个3，我说反弹就是这个反弹到哪里戛然而止，30分钟的前面几个 K 线很重要，因为这里阴线它没有收回来。好，我们来看啊，阴线阳包阴，阴线阳包阴，又回到以前阴线阳包阴的节奏了，所以它还能够上，能看懂吗？是不是按照我说的在走？就是它阴线阳包阴，阴线阳包阴就能持续，如果它不行就再见，就要卖了。而且创业板指我也跟你们提示过了，分时就要看这30分钟 K 线啊，都是这两个连线的这根线的压力，你看一看今天的走位啊，我再把它放大啊，准不准？是30分钟 K 线啊，你看哎，阳线它比上证要强，因为昨天就比它上证强，然后阳线阴线这里没反包，但是2根 K 线之后包掉。为什么它没有直接反包？因为上面这个压力在，上面这根压力是多少点呢？它一直向上倾斜的嘛，对吧？这根线目前在2460点，而2460点正好是最后一根30分钟 K 线的最高点，一切留待下个礼拜一，对吧？这就是我说的战略眼光啊！你就是看大的是这样看，个股当然各有不同，但是大的它猴子跳不出如来佛祖的五指山。那有同学说，那如果跳出了赶快卖掉。就是如果他比如说我们认为船长说，我举个例子啊，船长说这个压力要去碰一碰怎么样的，是吧？要回补之前的缺口，不回补直接下，直接卖，直接执行，对吧？他现在碰一碰，那么摸着石头摸爬滚打的往前，虽然有一些狼狈，但至少还在往前滚，对吧？还在往前滚，滚到什么时候再说吧，至少目前还没有什么问题，对吧？那60分钟 K 线你看啊，在60分钟 K 线今天最后收了一个十字星，最高2463，那正好就是看到没有？那我把这个放出来，这个缺口看到吗？它最低2446，这里就244几的这个被回补掉嘛，然后这里还有一个缺口，就这里一个缺口，那就厉害了，那它要2500多点了，那这个还有一些距离，对吧？饭一口一口吃嘛，昨天的原话嘛，饭一口一口吃，对吧？30分钟 K 线现在就还在这个争夺当中啊，然后60分钟 K 线呢收了两个小阳，然后日线级别啊，你看缩量的上证50缩量的啊，量去哪里了？都去688那边了啊，上证50就比较尴尬，你看到没有？就完全就权重票，它现在在一个收敛的过程当中，让小票去发挥啊。我们看这个图，这个深色的分时，我称为慢线，这是加权平均数，它把权重股加进去了。这个是不加的，就是小票蓝线，非加权平均数，你看是涨得挺好的啊，加权平均数差一些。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呢，我昨天也提到回补2个字，那个天赐材料在回补的过程，就是有基金在回补了，昨天的量出来了，今天量还出来了，双叉之后回补一下，收获了大概接近 9%，复利的话就 10%， 差不多这样。然后 MA20 向上了，看到没有？它的几根均线被它拉下来了，但是博腾股份为什么不行啊？因为它的这个均线离得比较远，它还没有做好准备。沃生生物你看相对于它也是一样的，它的 K 线被压得比较死，然后沃生生物的上午突然出现有一期大概3个点左右的回补，你看到没有？它的量能都在这里，也就是说上午是有基金进去的，但是为什么不能持续呢？
基金还是这个问题，钱不够。那么天赐毕竟是在这2天汽车的热点里面，它的持续性就是我们讲做股票最重要的4个字：基础人群。我说的好听点基础人群，说的难听点就是傻子散户。就是傻子散户受众多，他的这个就是游资做的票一定是基础人群大，大家都知道的这个票好，无论是从消息面知道，还是技术面知道，还是基本面知道，就基本面就是财报，消息面就是这个新闻，技术面就是我们看的这种 K 线，无论是哪种方式，知道的人越多，他愿意去操作。那有同学说，老师你不是说这个股东人数上升的时候就不行吗？没错，知道到他敢于买入散户当中差一步追涨的动作，你只有涨起来了，散户才会去买。听明白打3，就散户只要不敢伸手，他就可以一直涨。那有些妖股为什么可以天天一直板涨停？因为他们的出货方式是以跌停完成的。散户还有一个习惯，就是这个股票比如说从10块干到100块，对吧？他没买没关系，100块跌到30块他一定会买。他觉得哇，曾经100块的股票跌到30块好便宜啊，但其实人家怒赚300倍，10块到30不是赚300%嘛，对吧？他总有，反正还是这句话，条条大路通罗马，庄家总有10000种方法收割你。如果你不能看透事物的本质，没有演绎性思维，我一直教大家的是独立思考、演绎思维，这个东西很重要。每只股票都不一样，什么时候该格局，什么时候不该格局，什么时候该当妖股卖，什么时候不该当妖股卖。同样的4连板之后的股票，什么东西收阴可以卖，什么东西还可以再等一等，各有千秋，百花齐放，没有一种招式可以答辩。如果有，这个人要么就是违法被抓起来，要么他方法会逐渐失效，被这个市场给消灭掉。这是逻辑这才是真正股票应该你明白的道理。然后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就不断的用一些小的技巧去完善它就可以了。好，下面感谢一下这个第1名沙子恒星，第2名拉比克，第3名一壶老酒秋秋江隐山 TT AAA 和乐蒙业香格里拉巴了个巴新晋库页岛东我爱科学撸华江先生 QG 番香草留声时间的朋友，感谢各位的支持。然后助理让我提醒各位，上海物流快递刚刚恢复，助理的那个书应该是说的书和一些熊正在抓紧发货，个别地区可能要晚几天，敬请谅解，不要催。因为快递它恢复不是说一下子就可以让你运的好吧，听懂打3好吧，这个东西没办法这个特殊情况就是大家包容一下好，然后留言我们最后看一下结束留言，老大今天打了一个索林股份，买入逻辑看到前4个交易以后记住这样我们还是这样真爱粉丝优先。这个微博里面我有一个真爱粉丝群这个赚了钱的，同样我今天也在里面发了红包，规则是一样的，就是发20个，金额你自己看，一般情况20块也可以了，主要是给大家沾沾喜气，就是你涨停的票可以发，其他的什么端午安康这种就没必要了，好吧？然后一定要3点钟以后发，你不要当中去发，听懂吗？听懂打3。然后发完之后呢，你比如说打首板，这个票你破板了，你想提问，你在里面我看到了，我就在这里说好吧？那么今天没有留言呢，我就直接说留言，说这里的这个阿狗 Simon 铁杆读者，今天打了一个索林股份，买入逻辑看前4个交易日2两合并正好形成一个双叉，开盘前买入1份，涨停回家1份，看在布林线中轨，满足你教我们的方法。
索林股份。话不要多说，自己到班级或者在这个微博群里面红包发起来，恭喜你啊！希望你下个礼拜一这个股票可以涨停啊！最近和船长学 K 线，学看 K 线比看书进步快很多，那当然，3寸不烂之舌哎。7.6的本粤水电竟然碰上天大利好涨停了，有点惊喜。粤水电跟粤传媒名字差不多哦，恭喜你啊！银河电子连板，泰瑞科技连板哟，银河电子连板还是一字板哦。昨天这个可以的，这个量，所以有的时候量大，你说这个东西怎么说呢？量大你没有办法区分天使和恶魔的时候，只有看后一天。瑞泰科技呢，它连的太多了啊，这个量有点吓人了。连板，感恩船长，就是你厉害，还是感谢你自己吧，好吧，感谢你自己，厉害，厉害。江隐山那是老面孔了啊，打赏4324。同学们，对吧？打了多，人家是有底气的啊！到底是先打了多赚了钱，还是赚了钱先打了多？这个是相辅相成的关系啊！听懂打3，好运，有些人命硬，对吧？或者拿到妖股多一条命，有的时候信念也很重要，感恩也同样重要啊！恭喜他啊！我们心里要默默的为他祝福啊！奇遇老师的一拳，银河电子运气好，今日连板，今天打了4个板，广州发展炸板，奇遇西电子、智春、索林最终上板，舒服的心情过端午。我跟你有一个撞车，你有一个跟沙子撞车，你有一个跟这个 Simon 撞车，你们发现什么吗？发现只要跟着船长学，其实大家买的东西都差不多的。听懂打8，对不对？就后面就是看运气了啊！也祝你好运啊！祝你周一好运。就船员就应该这样，对吧？打到了以后分享，然后怎么样？你追我赶，对吧？今天我们不讲绝对值赚多少钱，因为这个人每个人的金额不一样，但是比例可以的。今天你沙子赚5%是吧？老娘就要干你，我要8%。然后这个男的说：“我他妈要干你，我奇遇老师的一拳干你，我要10%。”这才是，我就说一周的这个利润，这才是一个学习的氛围和劲头，而不是哎呦，中国股票好炒啊，侪是八字坑子啊，咋里呀？亏哦，买啥亏啥，听得懂吗？听得懂打3，听不懂，我们这里没有一姐一哥，不要说这种词啊，说这种词我要直接干掉你啊，都是一样的，好吧？因为以前这个来过好几个骗子，都自称什么一姐一哥，什么，后来发现全是骗子，所以我们不要出现这种绝对的词。广告是怎么打的？有印象吗？最强、绝对、好、第一，这不要出现啊！就是在这个阶段，他的确做得不错，我们恭喜他，祝福他，同时希望自己能够吸他的精华，对吧？就可以了。感谢船妈的小康。坚信华为造车超越阿尔法，不，这跟我没关系，跟我没关系，好吗？不是我的小康啊，这个和我没有不说了。搞了长虹美林，目前连板中，按照老师的套路继续拿着。直播和小结晶提到了家电618，忽略市场噪音，几乎只看您的。选对老师，少走弯路，剑谱第一页，专一才能离专业更近一点。冯程程在上海。你看啊，上面几个应该是男的，叶开应该是男的，体育老师一拳应该是男的啊，男女一半一半。昨天刚要找老师吐槽手速慢10个就中了银河，还是放巨量的，没想到老师这句话放成交量只代表风起，一旦买盘多，所以恶魔变成天赋，那很给力的。银河电子，恭喜你啊，子木，恭喜你。哎，他竟然有我这幅画的图片哎。我发现很多船员的头像都是用我的画的这种啊。张小鱼突然想到，为什么大正强生公司不能打赚钱，可以和滴滴竞争一下？你这个就是说到点子上了。我告诉你为什么好吗？
操作啊，自己去想啊。昨天烂板-3，今天还卖地价-3，什么东西啊？核心股份，核心股份。那来，同学们，这个图，然后今天这个量没有出现的时候，这个量，对吧？我们不是说量大就一定不行，但是，对吧？10个里面7、8个都是不行的，而行的那一个就是我们说的，就比如说那一天的宝泰，包括今天的这个那个叫什么，另外一个妖股，对吧？名字我就不讲了，卖掉没问题，回来就要买回来，对吧？那同样的，封住没问题，封不住就不能拿着，你就等下一次的机会，好吧？老大弱弱问一下002630的毛，002630的毛，这是一只投机票，投机票不要设什么毛，就是打手板就可以了，好吗？只有投资票才去设毛，凑数，难怪难得见80，但是以前好多是80，终于解封，买红包333，昨天安排了60038，这个人也是铁杆了啊，600386，这是昨天打的，今天不太理想啊，-1、-2卖掉就行了，000584，000584，你看啊，他排了2个，一个-1、-2卖掉，一个吃到涨停，对吧？哪怕他没吃涨停，他赚5、6个点卖掉，总是还是可以的啊。然后菠菜概念，菠菜，来，菠菜概念知道的打3，菠菜概念知道的打3，菠菜我昨天在那个文章里面写了菠菜概念嘛，因为我这个音译嘛，不然我怕不让发嘛。菠菜概念就博彩嘛，菠菜，这个怎么会不知道呢？好吧，你以为是吃的菠菜吗？人动动脑子啊！敏感词不是我打错别字，我真的故意这样打的。有的时候词那个，这个我把它置顶了，好吧？大家到昨天的这个文章里去，昨天是多少打赏？我看看人数啊，不要我噼里啪啦讲了这么多，500人没到，我就要收回来，让你们吐出来了啊！看看啊，好，可以啊，570，阅读量低了1.1，我把它置顶了。置顶了。我们回头来看，我的第一篇文章是在2014年的12月13号，这个我已经说过了，它是国家首个公祭日，说明我这个人是有点情怀的，对吧？因为我不知道我写的有没有这么多的，你们来自五湖四海，我也从来没打过广告，我跟你说啊，我就是吃了老师的亏。我以前的文章的标题是怎么样的，你们知道吗？是12月13号盘后小结，12月14号盘后小结，这就是我的标题。我写了1、2年都是这样的标题，我没有用那些醒目的字或者哇什么什么，就是一个文章的标题和前面就是视频的前面5秒抓人眼球是最那个的，我没有。我在股票最好的14、15年我没有用这种方法，但依然吸引了各位进来。那现在我也没有这种傻话，一直还用那个，因为实在是人家不愿意看那种标题，对吧？然后我当时呢就是傻乎乎的用这种标题啊，但是是有寓意的。15点15分在天使数字里面代表着人生变化和转折点，愿景是希望所有看到文章的人不再恐惧，不再迷茫，向着你自己的期望前进。人生中最重要的事情正在改变，你现在正在往光明的方向进行变化。不知不觉这一写就写了快8年，来鼓掌一下吧，好吧，打一个3。你们看看你们所看的所有的公众号，所有的作者，所有的大 V 有没有像我这样有情怀的？什么样的人会这样有情怀，对吧？就是一个有神经病的人会这么有情怀，就还对吧，选在这种时候发文章。好了，其他的都没有什么了啊，大家的留言有点少啊，
这个东西我也不做过多的批评了啊，好吧，你自己看啊。好，今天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听。下面进入阿凡时间。阿凡呢，我们就要用那个叫什么抖音，可以看视频的方式啊，让助理给你们看一看，我的画，就不是昨天买的，之前的画和一些收藏的球衣和玩具，好不好？好吧，我们就现在去阿凡啊，下课。